好了，各位，因为我这个是我这个号呢是小号，那我现在要去这个 PPP 的伺服器的话呢，我必须要先转。那怎么转？直接到我现在这个伺服器。OK， 那我在 ESC 的时候，这边会出现一个天空触手的新手这一块。那我不晓得你这边是什么。OK， 那它怎么转的？就是透过这里左下角报名，然后可以选择你要的伺服器。OK。那原本那个伺服器呢的玩家几乎都已经跑走了，所以我必须要选。OK， 那可以选就是最近开服的就是什么天空之柱啊，哦，那之后会开服的是雪国人生，目前逆位战争是现在开的，那我已经有先报名了哦，那就是只能从这边转啊，如果你开新角色的话，就是重新练等哦。OK， 那我现在已经可以前往这个山这边了。那这边呢，PVP 的目前我已经玩了两个角色了。那我目前发现就是，他如果角色哪边人多呢，就会变一面倒。那目前我发现就是比较强的呢是在罗塞塔这边哦。那我先去罗塞塔看看，然后再来呢就是大家呢都是为了那个逆位的收容物而来的，所以。他们也不会久待，就可能就是为了收容物哦，就可能就会离开这个 PVP 的伺服器哦。好，那我们先直接到这个新的赛季哦。我要先解除小队长战区的阻挠 ，OK， 好，解散小队 ，OK， 然后还有什么？OK， 战群结束了，好，我们直接过去了。OK， 进来了。那刚开始呢，会到我们新手任务的那个一个，就是在这个小屋里面会打那个怪物。哦，那但是因为我那个是算是直接进来的，所以就是直接跳过战斗，直接跟他对话，然后就可以选择，就会进入动画。无尽的战争。蚕食这个世界，直到毁灭。陨落的流星带来逆位能量。OK， 动画你们再自己看吧。哦，对话就是会进入动画啊。接下来就是选择我们那个阵营哦。那现在阵营的话，大家都选罗塞塔啊，那当然是由罗塞塔。我觉得他应该要有一个上限才对啊，不然这样全部都去罗塞塔。创伤。好，这对话我直接跳过了。我已经看三次了，哈哈。好久不见，我知道这不在曾经的，这很正常。好了，现在的问题，作为一名不干，就算我自己，他和罗塞塔正面交锋，你怎么想？说出你的身份和立场。哦，前提是很有破。你想知道？很好，真不习惯他们这么讲道理。看来这个世界的罗塞塔还没有走向极端。好，罗塞塔，走。所以他开始会选择不同的地方哎，但是他就是会在碎水营地跟黑园区啊，哦这一块区域。
西部，好，先去西部。嘿，安全降临，漂亮。接下来咱们该怎么办呢？大家都布满局了，哎，整片都是啊。发育，以防更多的超越者降生。到时候，你想在周围找块无主之地都难。看，大家都有备而来了。金色的耶，这应该五级的吧？看一下大家都怎么盖，全部都已经盖满。OK OK， 啊，因为它有音乐，我先跑走。都盖满了，是要怎么盖啊？都是人好不好？传送台已经激活了，为了避免误会，稍作提醒，马古斯的据点在黑原镇，当然。你也可以继续发展你的领地，发育到你觉得足够独当一面的时候，再去给他们一个惊喜。哇，这里人好多、哦，知道在笑什么吗？我们浮游那边完全没什么人呢，那差太多了啦。好啦，那个因为我现在什么都没有哦，那我这边呢是可以叫出我原本的东西，就是在，是什么？赛季结算，赛季结算有这些东西，然后我有物资毁损，有这些东西。OK， 然后在这里呢是可以点选这个转换赛季背包，然后直接从我赛季背包拿东西出来，那它会扣20000点。比方说我要这把枪大白鲨好了，它拿过来就是负10000，金色是负10000，紫色负9000，9200，这把9200。这把是12000，所以它每一把不一样哦。OK， 然后这个比方说这个好了，随便点一个，我想要，像我什么点什么东西啊？这个骷髅种子啊，哇，这个就是12200哎，这超贵的。然后 OK， 我看一下这个我这个要19200，这也是超贵的。所以看你需要发展的地方啊，发展的需求是什么啊 ？OK， 然后看一下家具，这个就20000，贵。看一下酸，哇，这也是很贵啊，哇，好，看一下还有什么东西。短时间呢，你可能会需要比较需要这个东西哦。然后这好贵哦，为什么那么贵啊？伐木电锯，对啊，刚开始可能需要伐木电锯啊，那个时候我没有做一个。那个斧头，那个斧头还蛮好用，就是它可以砍树又砍石头的。哦，比方说选这个，按确认，你在这边就可以获得这把武器装备哦。基本上这边过来的都要钱，所以，好啦，我觉得这个我会需要。然后糟糕，那个伐木的那个斧头没有做，有可能我要再自己生出来了。哦，然后带一把狙哈，这把狙哦，8000的哦，然后这个枪进不来，然后我可以做什么？我可以带装备，装备可以带进来。但我身上的衣服就耐不进来，是不是？我不确定，他可能要重做啊。然后我看目前目前东西可以带啊，什么东西比较值钱啊？差不多啊，因为我等级没有到很高。哦，僵尸之手有啊，它可以修复一件衣服装备。这个带一下，然后我看他们好像都有这个起点，能吸收主人的子弹。我只有一起耶，一起可以干嘛？好啦，那再來是这个，他就是他快死掉的时候，他会马上复活哦。然后还有什么？青龙我才一起耶，青龙后面可以获得啊，水母可以参战。肉，不然就肉啊，肉可以，他可以帮忙做一些肉。那我这边没有元素小吃哎，为什么没有元素小吃 ？OK， 有可能要自己再重新抓了。
OK， 好，那大概是这样。我先预留这些四千黄金做的四千八了，好，所以这样子。这下万无一失了。OK， 好，那我就先。我们得尽快参与其中，把东西装进去。OK， 他就会帮我去收集东西。然后刚开始其实会比较好升啊。好，然后这边魔音的话就稍微开一下。拆解台。OK， 然后我就稍微做一下东西，因为我现在算是资源是有限的啊。对了，你看都没有啊，重新去挖掘东西，好，大概是这样子。